2024运动篇，腿部练习和平衡练习。下面为您们分享腿部的练习，三脚式，两脚分开，吸气，右脚转90度，呼气，卷尾骨收肋骨，臀肌收紧，身体倒向右侧，肘关节这一个三角形，另外一个手向上伸展，感受五个呼吸，体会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，体会膝盖肌肉上提，体会臀肌收紧，体会肋骨内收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反面，左脚转，吸气，呼气，身体侧弯，卷尾骨收肋骨，另外一个手腕上伸，感受五个呼吸，体会双腿的肌肉收紧，臀肌收紧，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右转，身体摆正，胯摆正，双手叉腰，身体向右扭转，保持五个呼吸，一个手可以放墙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换反面，双手叉腰，胯摆正，吸气，呼气，向前，然后扭转，保持五个呼吸，体会脊柱是一个弧线，臀肌收紧，卷尾骨收肋骨，吸气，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侧脚伸展式，两脚分开，吸气，右脚转90度，呼气，弯曲膝盖，身体侧弯，卷尾骨收肋骨，耻骨上提，保持五个呼吸，左手飘出来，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换反面，吸气，呼气，弯曲膝盖，身体侧弯，耻骨上提，臀肌收紧，右手飘出来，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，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两个手叉腰，吸气，呼气，卷尾骨收肋骨，臀肌收紧，再往前折叠，保持五个呼吸，双腿肌肉上提，每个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，吸气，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加强伸展式，右脚在前，左脚在后，双手互抓肘腕，吸气，呼气，折叠，卷尾骨收肋骨，膝盖肌肉上提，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，保持五个呼吸，吸气，回，呼气，反面，吸气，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一个手扶墙，一个手抱膝盖，吸气，呼气，收肋骨，卷尾骨，臀肌收紧，下巴去找膝盖，五个呼吸，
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反面，一个手扶墙，一个手抱膝盖，吸气，呼气，正肋骨，收肋骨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右手扶墙，旁边卷尾骨收肋骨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右手扶墙。吸气，呼气，卷尾骨收肋骨，臀肌收紧，肋骨后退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手扶墙，抓脚，膝盖靠拢。保持五个呼吸。卷尾骨收肋骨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。吸气，手抓脚，呼气，卷尾骨收肋骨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竖式，左脚踩地，右脚放大腿内侧，手叉腰，收肋骨，卷尾骨，耻骨上提，五个呼吸，肩胛骨向前包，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反面，右手扶墙，吸气，呼气，收肋骨，卷尾骨，耻骨上提，腿上的肌肉有劲儿，脚上的骨头均匀的踩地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一式，两脚并拢，卷肋骨，收肋骨，后背是椭圆，双手合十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右脚在前，左脚在后，后边脚后跟可以竖起来，胯摆正，双手叉腰，收肋骨，卷尾骨，耻骨上提，臀肌收紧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换反面，胯摆正，卷尾骨，收肋骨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。右脚转90度，吸气，呼气，弯曲右膝盖，收肋骨，卷尾骨，耻骨上提，双手往旁边，五个呼吸，也请可以看右手。吸气，手向上，
呼气换盆面，吸气呼气弯曲左膝盖，收肋骨卷尾骨，臀肌收紧，手伸平，五个呼吸。吸气，手向上，呼气，放松，辛苦了。